老板打烊关店时，发现门口夹着一个包裹，他拆开一看，里面竟全是血物，立马怀疑是对门记录他干的。老板气愤地将血物扔进了垃圾桶后，刚一坐进车里，就感到肩膀无比沉重。回到家，儿子见到父亲，竟被吓得尖叫起来。儿子跑到母亲的身后，惊恐地告诉母亲，父亲的脖子上有个恐怖的女人。这就是2025印尼最新恐怖电影《通灵乌古州》。1970年，这座位于爪哇岛的古老城市，以其繁华的市集和浓厚的文化氛围而闻名。在这座城市的一角，普托一家过着看似普通的生活。普托是个诚恳的小商人，眉中坚毅中带着些许温和，为了家庭生计日夜操劳。他的杂货店是这个市集上最受欢迎的店铺之一，顾客络绎不绝，这遭到了他妻子哥哥萨迪的嫉妒。萨迪的店铺就在对面，却几乎没有顾客光顾。普托的妻子玛尼温柔贤惠，总以家人为重。他们的大儿子阿迪聪明好学，却因肾脏问题时常体弱。小子阿里夫活泼好动，充满童真，女儿西法则安静乖巧，总是默默关心的家人。普托家的平静生活在阿迪生病加重那天被打破了。医院的走廊里，普托紧握着妻子的手，脸上写满忧虑。普托告诉玛尼，他已经凑够了手术费，阿迪的肾病很快就能治好。玛尼感到无比的欣慰，感谢丈夫的付出。普托表示，为了阿迪，他愿意做任何事。这句话在当时只是一个父亲对儿子的深情承诺，却不料成为日后悲剧的伏笔。手术进行得很顺利，医生熟练地完成了操作，阿迪的肾功能得到了修复。然而就在阿迪苏醒后，一切奇怪的事情开始发生。他总是能看到别人看不到的东西。母亲得知后带他看了医生，也没看出个所以然来。这晚普托关店时，发现门口夹着一个包裹，他拆开一看，竟全是血物，立马怀疑是盾门干的。普托随手将血物扔进了垃圾桶，刚坐进车里就感到肩膀无比沉重。回到家，阿迪看到父亲，竟被吓得尖叫起来。普托上前安慰，竟被他一把推开，跑到母亲的身后，惊恐地告诉母亲，父亲的脖子上有个恐怖的女人。玛尼顿时感到一阵寒意袭来，虽然他什么也没看见，但儿子眼中的恐惧是如此真实。家人迅速请来了一位大师，他一见到阿迪就指出这种事时有发生。阿迪的天眼在手术后被打开了，他能看见那些常人看不见的存在。大师的话让普托震惊不已。大师继续解释，阿迪昨晚看到的东西是从集市跟着普托回来的，他已经帮忙清除掉了。当普托询问该如何是好，如果阿迪继续看到那些东西将无法正常生活时，大师沉思片刻后表示，他无法关闭阿迪的天眼，但可以缩小他的视野，这样阿迪只会看到那些愿意现身的人，如果他们不愿现身，阿迪就看不到。然而大师的警告让一家人心生畏惧，他建议阿迪要远离市集，因为作为交易场所，市集必然存在欺诈行为、虚假承诺和背信弃义的情况，是最乌烟瘴气的地方。在集市上有一个常人不愿看到的世界，甚至还有与鬼怪结盟的勾当、多神教以及与恶魔和降斗术相关的活动。这番话在普托心中埋下了一粒种子。时光荏苒，转眼来到了1983年，阿迪已经长大，成为了一个沉稳而有责任感的年轻人。他的天眼能力虽然已经得到控制，但偶尔仍能看到一些常人无法察觉的现象。这天，他来到父亲的店里，听到了父亲正在和萨迪争吵。萨迪警告普托要适可而止，不要太过贪心。普托不耐烦的回应，告诉萨迪不要插手，这不关他的事。萨迪摇头表示普托真是顽固不灵，随后离开了。萨迪离开后，阿迪疑惑地询问父亲发生了什么事。普托强装镇定地表示没什么。阿迪敏锐地察觉到父亲的不安，安慰他这也不是他的错。阿迪指出父亲的店铺生意很好，生活充实，而萨迪舅舅失去了整个家庭，几乎没有生意，生活拮据，他嫉妒也是人之常情。普托制止了儿子的话，提醒他萨迪是他母亲的哥哥。普托的成功背后似乎隐藏了不为人知的秘密。晚上普托关店后，在地上看到了一个黑色袋子，打开一看，里面装着一个小骷髅。普托变得有些惊恐，紧接着周围传来恐怖的噪音，他快速跑回车里，车里竟剧烈摇晃起来。普托对着四周大喊，有种就放马过来。周围瞬间安静了，普托赶紧将黑色布袋扔掉。不久后，普托开始出现异常症状，他梦见自己悬浮在半空中，四周弥漫着诡异的氛围，一个巫师正在进行某种神秘仪式。Lepaskan aku! Panjenengan ingkang prakoso, ingkang nara paksaka, damel kakung menika, lan keluarganipun pecah sedanten。只见那巫师缓缓吸着一口烟雾般的物质，紧接着他走到普托面前。普托的身体发生了扭曲。第二天，普托起来后感到疲惫不堪，随后发展为高烧不退，赶紧吃一口饭补充一下体力，竟大口大口地喷出血来，血里面还有大量蛆虫。家人们将他送到医院后，医生并没有检查出什么。出院后，朋友前来查看，他们怀疑普托的店铺生意太好了，遭人嫉妒，被人下了降头。普托却不信这些牛鬼蛇神的，但他看见鬼魂的阿迪却不这么认为，他怀疑是舅舅萨迪搞的鬼。放学后的阿里夫回到家中，他刚准备吃点剩饭，就看见父亲的卧室门自动打开了。阿里夫走上前查看，看到父亲还在睡觉，便默默地关上了门。一回头，走廊的大门又开了，
阿里夫在地上看到了一个拴着红条的黑袋子，他好奇地拆开查看，里面装着的是一个小骷髅和一些血物。下一秒，一阵阴风凭空而起，伴随着模糊的低语声。弟弟阿里夫高烧不退，阿迪赶忙拿来冰袋，试图给弟弟做物理降温。就在他忙前忙后时，完全没注意到一个鬼影朝父亲的房间走去。当阿迪抬头发现父亲的房门敞开，便走过去查看。就在那一刻，父亲猛地睁开双眼，面色痛苦地捂着脖子。下一秒，一只黑色虫子正从他的鼻孔里钻了出来。阿迪下意识的一脚将虫子踩死，但父亲却突然全身抽搐。阿迪刚打完救护车电话，就听见弟弟的喊叫声。他冲进房间，只见阿里夫紧捂双耳，神情痛苦。阿迪试着查看，就在他耳朵里发现了一根细线，他轻轻拉出，竟拖出一块沾血的骨头。还未反应过来，弟弟又捂住双眼，鲜血从眼眶流出，紧接着一块锋利的玻璃竟从他体内猛地穿出，弟弟的身体被硬生生地切裂为两半。一接着为阿里夫举办的葬礼，阿里见到舅舅也来了，气愤地又将他轰出去，因为他坚信就是舅舅对自己的家人下的降头。也正查出父亲得了慢性脑功能障碍，成为了植物人。悲剧接连发生，这让阿迪想起了小时候大师关于降头术的警告，决定再次寻求他的帮助。大师来到普托家，仔细查看了普托的状况，脸色变得异常严肃。他表示普托被邪恶力量包围了，但这个降头他也不太熟悉，似乎不是来自本地。他需要先弄清楚这是什么降头才能帮上忙。大师给了家人一些护身符，警告他们如果怀疑有人对他们家下的降头，遇到时必须多加小心，否则可能会被当场杀死。家里的杂货店由阿迪接手，然而店里的生意越来越差，员工们也纷纷提出离职，生活的重担全部落在了阿迪身上。这晚一个顾客前来买米，阿迪竟发现对方不是人类。当阿迪回过神来，发现对方走进了魏老板的店铺，阿迪跟了上去，在里屋看见了魏老板女儿的遗像。就在这时，魏老板发现了阿迪，愤怒地质问对方在干什么，知不知道他父亲害死了自己的女儿。魏老板诅咒他们全家都不得好死。深夜，一个火球飞到了阿迪家的房顶，马内听到屋顶传来异响，起身去查看，丝毫没有注意到手腕上那条由大丝赐予的护身手链已悄然断裂。马尼走到屋外，看到了那个黑色袋子，里面同样装着的是小骷髅。他下意识地想将它扔掉，却忽然头晕目眩，眼前一阵发黑。下一秒，一股阴冷的邪风呼啸而至，马尼惊恐万分，跌跌撞撞地跑回了屋内。不久后，阿迪回到了家中，他在门口发现母亲掉落的小骷髅，护身手链也随之断裂。意识到家里有危险，阿迪迅速冲进屋内。妹妹西法告诉他，母亲的状况和阿里夫一样。阿迪再次请来大师，大师认出这些血物似乎来自东部。他警告阿迪，如果再看到类似的物件，千万不要触碰，更不要打开，否则很可能会沾染降头之术。正因为阿迪直接没碰，他才一直安然无事。阿迪愤怒地去找舅舅萨迪算账，质问他已经害了他的父亲，现在又害了他的母亲。萨迪震惊地询问马迪出了什么事。阿迪咆哮地指责萨迪假惺惺，质问接下来的目标是谁，是他自己还是西法。萨迪严肃地否认对他们家下过降头，声称一直在保护他们家，而真正使用降头的人是普托，这一切都是由普托挑起的。这个惊人的指控让阿迪震惊不已。萨迪开始讲述了真相。1970年，普托失业后，真的萨迪帮他在集市上找到了店面。就在生意蒸蒸日上时，普托发现门口藏了一包血物，萨迪见状冲过去将它打掉。之后的日子里，店里被扔进来各种动物的尸体，生意一落千丈。那时候阿迪也生病了，急需手术费。Sebenarnya bapakmu itu gak percaya klinik, tapi menurutnya cuma itu yang bisa dia lakukan。于是普托也找到了一位降头师，在狄大师的帮助下，普托的店铺生意变成了最好的。因为普托找的降头师比其他人找的都要厉害，他从竞争对手那里抢走了所有的客人。萨迪曾警告他别再贪，但普托根本不听，他已经被仇恨和贪婪蒙蔽了双眼。有一次，马尼痛苦地被送到医院，竟在肚子里发现了大量的钉子。狄大师告诉普托，他妻子的降头是一位叫威卡克的商人下的。Ini bukan yang pertama kalinya dia kirim, tapi iki udah kebangetan, nanti kena bojomu. Terus piye？盛怒之下，普托要求狄大师让威卡克生病，就像他妻子一样。然而降头阴差阳错地落在了魏老板的女儿身上，还导致了他死亡。威卡克失去了真爱的女儿，悲痛欲绝。没过多久，普托就生病了。萨迪猜测这肯定是魏老板的报复，他应该找到了一位更强大的降头师。阿迪却不信这里说死。萨迪告诉他，自己和阿迪一样，能看见一些常人看不到的东西。正因为如此，他知道这里发生的一切。然而阿迪依然不信，他愤怒地指责舅舅撒谎，说他父亲连巫师都不愿见，更不可能摄入。舅舅并未恼怒，只是平静地回应，如果不相信，就亲自去父亲楼上的办公室看看，一切真相都在那里。阿迪敲开父亲办公室，果然看到了一个黑色柜子，里面摆放的全部都是血物。阿迪的世界观彻底颠覆。在父亲的笔记里，阿迪看到了狄大师的电话，
取得了地址后，阿迪迅速赶往那里寻求帮助。阿迪表明了自己的身份，他是普托的儿子。狄大师的女儿却埋怨普托，就因为他母亲帮助了普托，导致他母亲现在也生病了，无法说话，无法行动，整个人如同被困住了一般。狄大师的女儿告诉阿迪，自从魏老板的女儿死后，狄大师就称能听见来自内地部落的声音，甚至看到一个巨大的黑影向他走来。从那之后，他的身体就开始出现状况，而那巨大的黑影正是降头术的具象表现。也因此，狄大师再也无法保护普托，因为对方请来的降头师力量更强，远超狄大师。魏老板找的那个降头师来自东部，他们使用一种源自爪哇深处的古老咒术——通灵巫蛊咒，是一种极其强大的高阶黑魔法。其仪式必须以灵魂为祭品，而施术者的内心则必须充满伤痛、仇恨与复仇的执念。施法过程漫长复杂，他们又在爪哇的7个不同海岸点上分别完成7次契约仪式，才能完成降头术的激活。这一切都是为了从爪哇海彼岸召唤出一个强大的邪灵，那是一种连海洋都无法阻挡的存在。正因为它能跨洋而至，足以证明它的力量有多么恐怖。这个邪灵的名字叫做苏王吉。与此同时，母亲玛尼情况恶化，肚子快速变大，紧接着一截铁丝从肚里穿出，顺着将肠子也带了出来，很快就一命呜呼。阿迪和舅舅回到家时已为时已晚。阿迪决心要拯救父亲，不管他犯下了什么错。他再次求助于大师，寻找对抗苏王杰的方法。大师深思熟虑后，告诉阿迪他们需要举行净化仪式。当阿迪表示疑惑时，大师解释道，需要利用魏老板举行仪式的7个海岸点的水进行净化，净化必须在普多生日当天进行，也就是他的生日，而且要在晚上8点之前。阿迪计算了一下，他们还有5天时间。然而要收集7个海岸的水并不简单。大师警告说，他们需要一个有阴阳眼的人来完成此事，因为阿迪要面对由魏老板的降头师指派在那些地方的7个守卫。阿迪明白自己必须完全打开天眼，才能成功完成任务，而这意味着他将面对更多可怕的超自然现象。大师提出可以帮助阿迪完全打开天眼，西法也勇敢地表示想要帮忙。大师告诉西法他有这个能力，只是还没有自然打开，他可以帮助他打开，只要他愿意。须美二人坚定地接受了大师的帮助，经过一场神秘的仪式，他们的特殊能力被完全激活。大师在仪式中表示，他们的视野会变得更宽，听觉也会变得更广，他们的内心也能畅所欲言。带着新获得的能力，阿迪和西法踏上了危险的旅程。第一站是瓦图乌鲁海岸，位于爪哇岛的东部。当他们到达时，阿迪立刻感受到了不寻常的气氛，海风异常凛冽，浪涛中似乎夹杂着低语。阿迪指着海岸上的一处地点，询问西法是否看见了。西法顺着哥哥的指向看去，惊讶地发现那里有一个祭坛，而普通人却看不见。两人走上前，西法吹灭蜡烛。阿迪打捞海水后，一个人出现在他们面前，质问他们在干嘛。两人转身就跑，刚坐进车里就被那个守护者拦住了去路。阿迪迅速踩油门才逃离了这里。这样的情景在接下来的几个海滩重复上演，每一站都有不同形态的守卫阻拦，有的是扭曲的人形，有的则完全超出人类想象的形态。每一次，阿迪和西法都必须鼓起极大的勇气才能完成任务。在最后一个海滩，他们遇到了一个意外。阿迪刚取完海水返回时，一双黑手从沙滩伸出，将他绊倒在地。两人拼命挣扎，就在这时，远处传来马叫声。没一会儿，黑手竟缩了回去。两人看见远处出现一辆马车，一位黑人拿着一瓶圣水走了过来，觉得这是他们女王的礼物。阿迪犹豫了一下，接过水瓶，不明白为何会得到帮助，但他知道时间不多了，和妹妹迅速往家里赶去。与此同时，大师和萨迪正在守护普托。突然，屋外传来一阵诡异的响动，大师神情一变，察觉不妙，立刻来到屋外坐下做法。下一秒，灯泡啪的炸裂，周围陷入黑暗。一声低沉的怪吼从黑暗深处传来，一道模糊的身影逐渐逼近，是羊头怪物苏王吉。大师继续施法，试图阻挡他的靠近，但根本无济于事。怪物一步步紧逼，只听咔嚓一声，大师的脑袋被瞬间捏爆。舅舅萨迪听到动静冲出屋外，看到大师的惨状后惊恐万分，转身逃回屋内。怪物就出现在身后，一爪撕裂胸膛，心脏被活生生掏出。等阿迪和西法赶回家中，只看到2具冰冷的尸体。他们来不及悲伤，立刻展开仪式，用7个海岸取来的圣水为父亲驱血。他们一边洒水一边念诵，七海之水将治愈一切。仪式刚进行到一半，屋内灯光骤然熄灭。阿迪冲出去找手电，却遭遇怪物的袭击，整个人都被掀飞了出去。他忍着剧痛，让妹妹继续仪式，自己则引怪物离开，争取时间。可随着仪式的深入，怪物痛苦咆哮，怒吼着冲向西法，意图阻止他。关键时刻，西法让哥哥去完成最后一步。就在他即将撒下之际，怪物再度怒吼，将阿迪震飞出去。所有怪物拽走父亲。在这生死攸关的时刻，阿迪将最后一瓶七海之水泼向了父亲，大声重复咒语：七海之水将治愈一切。怪物顿时燃烧了起来，最后消失不见。阿迪和西法激动地呼唤着父亲。普图虚弱地睁开眼睛，目光中充满了悔恨和感激，向孩子们道歉并请求原谅。魏老板这边察觉到不太对劲，立刻找到降头师寻求帮助。此刻降头师正在慌张地做护身符，
他告诉魏老板，如果派出去的怪物失败了，下降之人会受到反噬。可现在已为时已晚，怪物出现在两人面前，行怪他们就被残忍杀害。经过这场生死考验，普图一家终于获得了新生。普图的健康逐渐恢复，他深刻反思了自己的过错，向孩子们承诺再也不踏入黑魔法的领域。 Santetnya Pak Wicak memang sudah selesai. Tapi, bagaimana dengan penglaris Bapak? Gaweanmu wis rampung. Wektune pindah. Kowe melu aku nang omah anyar ya.